发动机要领温柔行驶了13万公里，发动机出现了抖动、异响、加速无力的情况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好，来起档。好，加油！哦，这点声音最大。 不是喷油嘴发出来的。经过我们初步判断，这个异响是正时前盖这边发出来的。像这种问题，只有拆开才能找到异响的来源。这台 G10搭载的是云内动力的 1.9T 柴油发动机，出自我们云南大昆明。哦，你看这些积碳，烧柴油的就是不一样。喷油嘴上打个记号。拆开以后就可以看到两根链条都非常的松旷，异响的来源就是来自这里了。像这种情况，把这个正时重新更换一套就可以搞定这个问题了。下面这两根链条拿不出来，需要把这个大泵齿轮拆掉。这个大泵齿轮有点紧，需要用这个拉锯把它拉出来。这个定位销记得把它拿下来，千万别搞丢了。再把曲轴上面这个定位销拆掉。本来想给车主省一点工时的，结果现在机油泵链条还是拿不下来，只有拆油底壳了。油底壳拆掉，轻松搞定。安装之前，先把这些零部件清洗干净。这个链条现在拆下来，我们新旧对比一下。可以看到明显拉长了很多，短这根也是一样。针对这个异响的问题，现在只需要把这些拉长的链条、老化的链板更换一下，其他的话就是更换一下这些密封胶圈就可以了。现在清洗干净就可以开始安装了。安装之前，我们先把发动机盘到一缸上止点的位置。曲轴上面这个齿轮有个定位的，一定要对正卡进去，以防它错位，直接用记号笔自己打一个记号。装上大泵齿轮的定位销，安装大泵上的齿轮，有色链接对沿点，曲轴也是一样，有色链接对沿点。安装大泵固定螺丝，给它来一点螺纹胶。安装顶链器，现在大泵下面的正时我们就对完了，接下来我们对上面的正时。
上面的正时也是一样，进气有色连接对原点，排气有色连接对原点，大泵上的记号有色连接对原点。现在全部对好，拔掉点链器，把链条撑紧。哎呦，机油泵不需要对点，直接挂上就行。把这些老化的胶圈顺便给它更换一下。柴油车漏机油就是这几个胶圈导致的。喷油嘴按照之前打的标记依次装上。现在这些附件我们就装的差不多了。在启动之前呢，我们先把这个油管螺丝松掉，给它排一下空气。好，来打。好，现在油已经上来了，可以启动了。好，来启动啊！加油！哦，异响没有了。这才是柴油车该有的声音嘛！现在这个车就维修完成了，在云南，如果你的发动机也有异响，可以联系我们，让你